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把它倒出来。太多了，倒不了。先这样吧，先吃一个绿色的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车钥匙糖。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熊软糖。AD 奶糖。爆皮葡萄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眼珠糖。